神父，我有罪。没关系，因为我们是从那个外面会来台湾，是只有就是一个人或是两个人先会有那个 confuse 的时候，只要看到外面的天空，就是哈利路亚，感谢主，哈利路亚 ，God power and energy for you，Amen。谢谢神父。神父，我小时候一直偷我妈妈的钱，所以你长大不会赚到钱。不过没关系，你的太太已经给你的那个生命已经有很漂亮，所以一次、两次、三次你没有罪。神父，你可以洗掉我的罪吗？我不信，只有你的太太。为什么要搞成这样？话少一点，搞得你看一点。好，潜水高手。不是这样。神父，我有罪。好，我们要反对台湾，大家都不要用那个电，就不会有罪。唱歌啦，不要。好，接下来我要唱我的创作叫《潜水高手》。因为阿美族男生呢，一定要会潜水，一定要会打猎。那我们通常在部落啊，18米以上的鱼不能抓，18米以下的鱼才能抓，对，才会好吃。对，然后我们都会表扬那个最会潜水的男人，潜水高手，献给大家，谢谢。去大地里，你说我爬上去丛林，爬上土坡上去大海，在我咖啡上去。